不浪费又风水，你被套个标就叫浪费又风水。好。我到时候来赶2块钱，不用赶，不用赶。你平时时候向着我那就对了，哥，不用赶。2个，一家人说什么2家话哟，不用赶那些哈。钱都是身外之物，比起钱的话，我更喜欢你们就是对我的那份认可。喂，他要自己烫掉我了嘛？喂，浪费时间了，真的，这个时间真的是罪呀。喂，你再说这种话。要不明天早上我给你拍。你不要吃乖哈。哎呀，你拍嘛，拍，你拍嘛，你拍。哎呀，你这样子等5分钟，如果他没回来的话，我们就走。5分钟马上就回来，我跟你说嘛。5分钟。不到1分钟我就回来，你这个一打，这个位置打了之后，他1、2分钟又要来。下一窝再拍，下一窝不一定就是来得了多少，还说不准，大哥，这个运气问题，知道吧？找个位置好一点的呀，通透一点的地方。好，不要说了，等他拍一个视频的，我这我也得要。来了没有？来了没有？也要哇哇叫我是吗？等一下，我要找他撕皮的，我跟你说。我是不是？我嫂子一来我就要告状的。不要乱说，有的人哦。哎，我刚刚看到一个飞回来了呀！你看对面的那个太阳都还没有落山。以前你大哥带好多女徒弟，嗨，他带好多女徒弟，问题是还不是那些大哥那一届的大哥不好带，全部把我大哥的女徒弟骗起走了。真的，那一届的大哥个个都长得帅又有钱，全部把他的女徒弟全部骗起走了。乱讲一点的，我说你。太有实力了，大哥。喂，这疯子呀！马上就回来了，你疯子！看你这疯子！5分钟了，该走了。喂，他真的是什么意思啊？他不回来呀？肯定是因为你刚刚关了一下这个又风水，他信号接不上了。马上就回来了啊！别乱讲。是不是那个你播了好多人哦？你说这些话有点不和谐了哈。来，你自己播，你播肯定上万人来，大哥你播，来你播，拿去。你的长寿梅飞起来了，大哥，你的长寿梅飞起来了，那一根长寿梅。要男徒弟不？问你要男徒弟不？人家本来是要去找另外一个地方，来喽，看嘛，我多远都看到了，来喽，看嘛嘞，来喽。这里来了一只，哇靠，好大！来了一只，好大！你就是我的希望。下来，下来，我跟你说，快下来，下来喽，下来，来喽，下来，一脚。他嘴巴里面还含了一口水，是吗？他打的露水吗？打的露水好像。哎，他把水都整落了，我说他真的是好贪心。他想吃肉，知道吧？他真的是来吃肉了，我叫他下来就下来，完蛋。喂，这疯子好大个家伙！哎，赵师姐，快过来帮我拍个视频，把直播间拿给你爸。不要慌嘛，我把肉那个吃了都，哎呀，你不要这照动，等下好吧？那个。我害怕等一下他2下吃了走了，我搞不赢啊。那个手机在副驾驶嘞，手机在副驾驶。吃肉了，吃肉了。标线准备一下，等下子。标线我给你准备吗？哎呀妈！要准备工作要做好呀。哎呀！你小啥子啊？你现在是我，你在直播的时候我是你的助理，现在我在直播的时候你是我的助理的嘛？这都是现在多请一个人多一份开支，就互相当一下助理嘛。
好，这摄影师已经到位了。好，拿去。好，来直播间你拿起走。我懂得起，我懂得起，这些我懂得起。啊，我懂得起，我懂得起，大哥。你拿起走。算了，不要看，二货嘛，这，哎呀，老子真的我想笑死了。哦，不能说。